给叔叔看你的鼻子。诊所医师忙个没完，看诊病人一个接一个排队挂号。天气变化大，感冒的人变多，大陆近期更有鼻病毒大爆发。疾管署也监测，国内相关案例确实有小幅提升。先是喉咙痛，开始会先是喉咙痛，但是体温还好，并没有发烧。然后再来就是大概一有症状我就先来看医生，然后再来现在就是觉得开始有鼻子的症状，就鼻塞啊、流鼻涕、打喷嚏。不过一般民众可能分不清鼻病毒和流感差异。医师解释，鼻病毒是上呼吸道感染，常见症状包含咳嗽、流鼻水、发烧等，病程约7到10天，致死率趋近于0，威胁不如流感明显。但分为 A、B、C 3型，其中 C 型容易诱发气喘和过敏反应。鼻腔它这个温度很容易繁殖，那不会说像肺炎一下往下面变肺炎，但是它有时候有气喘、过敏，它会诱发一些现象。但是最糟糕，如果他得了以后有发烧的或是变严重，要小心第2度的细菌感染。医师说明，鼻病毒很常见，小孩1年可以得10次，大人3次。不过，根据近4周监测资料，流感依然是主流呼吸道疾病，占比达43%，高于腺病毒15.8%，以及鼻病毒15.4%。用酒精没办法消毒，第2个它容易从接触或是口沫、飞沫传说，戴口罩、勤洗手有办法防治。外界也担心，农历过年台商回台可能让鼻病毒疫情延烧。不过疾管署说明会持续监测，掌握疫情是否异常，也不用过度恐慌。TVBS 新闻主任张慧仙来报道。黑色西装，香港天王陈奕迅现身澳门举行发片记者会，这也是他染上鼻病毒休息1周后，首度在媒体前露面。算是痊愈了的状态也还不错，所以然后又出专辑，然后又续约了。陈奕迅保平安，说自己已经痊愈了。这天也曝光睽违5年的新专辑 MV， 找来大咖天王合作。陳生係嘛？我姓梁，好快搞掂。我問完他就一口答應，所以他好像從來沒有做過這個事情，那個這麼長的演出，在一個 MV 裡面，所以對，而且還蠻多對白的。透露是在拍摄《摆渡人》时和梁朝伟认识，非常享受跟影帝对戏，而对方拍摄时还自备服装。至于原先张学友也答应演出管理员的角色，则是因为疫情无法合作。陈奕迅睽违5年发片，你可以看到澳门记者会的现场是香港艺术家 Michael Lau 替他设计的专辑封面作为主要视觉。至于台湾歌迷关心有没有机会返场，陈奕迅说，大陆巡演后会先休息，之后想以不同的主题来高雄或台中开唱。万人的那种应该要海里不错。对呀、啊，但那种就另外一种方式。对啊，另外一个也可以不用那么多的，就是被那个主题对，牵引着，限制了。不排斥任何形式演出。曾来台展出周边及画作的展览陈大馆，随着下山巡演，上海站也会一起展出，仿佛是 Eason 的化身，跟各地歌迷碰面。TVBS 新闻周凤洪婷澳门采访报道。每年只要气温开始往下掉，医院与诊所的呼吸道患者总会明显增加。许多人到了秋冬，就像被设定好的定时感冒，喉咙卡卡，鼻水直流，一天打10几个喷嚏。街上、办公室里，一半的人戴着口罩。当有人发现快要感冒了，会自行服用维他命 C 或是蜂蜜姜茶及保健饮品，希望能靠快速补充提升免疫力。真的可行吗？当我们觉得快感冒的时候呢，就会想要多吃什么，或是补充什么营养品来增加抵抗力。那综合许多研究显示呢，要预防感冒呢，吃维他命 C 证明是没有帮助的。那对于感冒初期每天吃高剂量的维他命 C 呢，是否有助于缩短感冒病程呢？那至于补充锌，宣称能够缩短感冒的病程，或是吃维他命 D 来预防感冒，那在实证的研究中呢，证据等级都不高。当然，维他命 C 有它在我们身体修复啊，或是预防一些疾病的一些角色，但是可能我们不能完全依赖维他命 C。那除了维他命 C 之外，我们可能还是会建议其他营养素的一些均衡的补充。维生素 C 主要的功用，它可以是我们纤维蛋白的一个成分。那纤维蛋白的话，在我们伤口愈合的过程中扮演着一个重要的一个角色。
另外维生素 C 的一个吸收可以促进我们铁的吸收，也对于我们贫血都有治疗是有用的。感冒往往是病毒造成，要预防感冒，基本卫生习惯是预防所有呼吸道疾病最重要的方法。很多人会忘记，我们的水分也是很重要的。有良好的水分，可以让我们的肠胃道吸收，我们的免疫力增强，还有我们的神经活化。那不管是哪一个地方的系统，都能够好好的来屏障我们的身体。有关于感冒这个话题，其实这种季节交替的时间，本来就是感冒最常发生的一个状况。大部分人每天可能接触到上百种病毒，但真正会引发感染的只是其中少数。感冒的本质是病毒成功突破黏膜防线的结果。感冒最常见的病毒类型，像是鼻病毒、冠状病毒、腺病毒、流感病毒等。会不会感染，不是取决于你接触到多少病毒，而是接触量、病毒传播模式、接触方式，像是揉眼、摸鼻是最常见途径。再来就是接触时间以及免疫系统当下状态，这也是为什么同一个环境，有人会感冒，有人完全没事。感冒呢是上呼吸道感染的统称啊，那像这个鼻病毒、腺病毒。呼吸道融合病毒有超过200种不同的病毒呢，会导致感冒。那因为病毒的种类太多，而且呢，这些感冒病毒引起的重症或死亡的比例，其实并没有像流感或是COVID-19 那么高了。均衡饮食，包括我们蔬菜、维他命，我们肉类、淀粉、蛋白质都是非常重要的。这些都能够维持我们的细胞代谢正常，我们的免疫细胞才能够良好的运作。睡眠时间少于6小时的人，与睡眠超过7小时的人来比较呢，得到感冒的几率呢高出了4.2倍。那当然，除了多睡，也要有好的睡眠品质。那规律的运动也有共识呢，能够证实促进我们的免疫功能。有效降低得到传染性疾病的风险。长期压力抑制免疫细胞的数量和功能，因此面对压力必须做好适度放松。若出现轻微感冒时，就补充营养品不一定有帮助，唯有平时养成良好生活及睡眠习惯，再适度运动，重视均衡营养，自然就可降低感冒几率。TVBS 新闻陈如环、蒋志伟台北采访报道。咳嗽的时候，什么可以吃，什么又不能吃？其实这个问题重点还是要厘清咳嗽本身的原因，也就是找出病因。其实咳嗽是身体的一种自然防御反应，常见的原因包含呼吸道感染、过敏、气喘、胃食道逆流，甚至是肺部肿瘤等原因。如果咳嗽久咳不愈的话，除了要配合医师做更进一步检查与治疗，饮食也可以做调整，不过并不需要做过度的限制，以免影响营养摄取与饮食均衡。那在门诊的时候，很多病友会问，咳嗽的时候是不是不能吃冰的？那其实啊，如果咳嗽是因为感冒或喉咙发炎，冰的食物确实可能会刺激喉咙，让症状加重。吃冰的东西可能会诱发咳嗽或气喘，不过并不是所有人都一样的。重点还是要找出咳嗽真正的原因，才能做正确的饮食调整。绝大部分的病人胸部 X 光片并没有多大的异常，经过医师的一些理学检查，还有初步的一些问诊，通常会被诊断为鼻涕倒流与胃食道逆流。那当然，我们给予抗组织胺的药物跟一些胃酸抑制的药物之外，我们也会卫教病人必须同时调整他的饮食习惯。在感冒咳嗽的时候，吃什么东西会让我们的咳嗽或者痰变多？这个问题事实上有非常多的争议。那在我们日常中，大家时常会发现，很像在咳嗽的时候，喝牛奶、吃甜的东西，会比较容易造成你的痰变多。如果敏感体质或者有气喘状况，就要避免可能诱发咳嗽相关食物。比较温热流质的食物就比较适合，像是这个清淡的汤品啊，或是温水啦，还有富含维生素 C 的一些水果，像奇异果、柳丁、苹果等等，或是比较温和清淡的饮食，像粥类啊、面食啊等等的，就是比较适合的食物。
一般来说，如果民众有咳嗽、喉咙痒等呼吸道发炎的症状时，会建议民众暂时避开刺激性的食物，例如太冰的冷饮或冰品，寒性的水果如西瓜等较不宜，或是太烫的热汤、火锅、食补的姜母鸭、烧酒鸡等，也应暂时避开。有一些病人他可能是比较敏感的体质，或者是有一些气喘的状况，那他就要避免，就是说可能会诱发他这些发作的一些食物。那另外就是像一些含组织胺量比较高的食物，可能也要避免。咳嗽时主要是气管比较敏感，比较容易受刺激状况下，也许有可能出现发炎情形，因此医师会建议病友先不要吃辛辣食物或者喝咖啡。咳嗽期间先不要喝咖啡哦，因为咖啡里面有很多刺激的物质。那另外一个方面就是甜食啦哈，很多女性朋友们她们都比较喜欢吃一些蛋糕类或是一些巧克力。那这些甜食里面甜的东西会诱导我们气管里面的纤毛的一个摆动，然后会造成一个刺激。那通常这样的状况之下，我们也会跟病人讲说，甜食、蛋糕这些都不要吃。避开刺激性的、太辣的、太烤的这样的食物，这样子，或者是太冰、太烫的食物，我都会建议民众要避开。如果执意要吃的话，当然呼吸道发炎的情形就会更严重，甚至除了咳嗽咳不停之外，可能会有其他一些这个哮喘发生的情况，这样子。避免一些刺激性的食物像是辛辣的辣椒生姜大蒜避免。还有再来就是油炸的食物也要避免以免引起那个喉咙发炎、咳嗽加剧。冰冷的食物像是冰水、冰品或冰淇淋有可能刺激气管收缩而导致咳嗽也要避免。医师提醒，如果咳嗽持续超过8周或伴随咳血、发烧、体重减轻、胸痛、胸闷或喘等状况，务必提高警觉，有可能与疾病有关系，应尽早就医治疗，避免病情恶化。TVBS 新闻何嘉阳、陈如环、蒋志伟台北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